小猫，当年我掉水里了，他们开飞机来救的我。今天这2天洪水暴涨，一只小猫被大水冲到了松花江的树枝上，孤零零被困了2天，再不救它，可能活不过今晚了。终于有人发现了，来了好多人，救了一次又一次。民警帮忙协调飞行许可，岸边挤满了救星的市民，焦急地等待着。他们在无人机下面绑好小筐，低空靠近树枝。小猫看到男子后，颤颤巍巍地往男子爬，可是起飞时没站稳，直接掉了下去。等到男子再一次放下的时候，小猫就非常麻利地爬了进去。无人机稳稳吊着小猫飞回岸边，围观人群全部欢呼鼓掌。进去了！哎，我去！小家伙浑身湿透，却聪明到配合救援，全城人一起守着一条小生命。万幸，聪明的小猫遇上了一群心软的黎明人。此刻，科技发展的意义具象化了。